一堆人来敲碗，帮你团队，你们开完5090、5080、5070，能不能再开一下5060？当然没问题，开，不只要开，一次直接开3台。顺便帮你测一下3台来自华硕的 RTX 5060效能笔电究竟差在哪里。嗨，欢迎回来，我是李子。我们开箱过各种价位带的笔电，通常我都会挑选我有兴趣、有亮点的笔电来开，但今天我想来点不一样的。在我桌上的3台笔电都是搭载 RTX 5060笔电独显，但价位带上，以目前官方商城来看的话，我们从最亲民的 ASUS V16 36999。到18寸 TUF Gaming A18 的42999，以及有着梦幻一品之称的 ROG Zephyrus G16，然后我们这次特别选了 AMD 的版本，一起来看看，明明都是5060，但这3台笔电从外观、散热用料、萤幕表现、游戏表现以及专业软体输出究竟有多大差别？看完后就可以依照你的需求和预算最终选择。话说，如果你喜欢这种机型大对比，请底下留言告诉我们，之后有机会我们就多做。好，那我们就废话不多说，一起来看看吧。我们首先还是先从3台笔电的外观看起，但我不废话，讲重点就好。从外观上，其实马上就能看出这3台在定位上的差异。首先是最亲民的 ASUS V16。A 面采用简约设计，就有一个 ASUS logo 作为主要视觉。B 面萤幕框架加上了点阵刻纹，带出细节，并且拥有实体镜头遮罩，物理上直接阻挡了隐私风险。那整机最亮眼的，当然就是官方叫做涡轮蓝的全区蓝色背光键盘，并且在 WASD 和方向键上特别做了透视处理。虽然取向亲民，但依旧有所细节。接着我们往上看 ，TUF Gaming A18 18寸的霸气感马上就出来了。金属 A 面同样采用简约设计，右上角就是雷雕了经典的 TUF logo， 萤幕转轴都是可以做到180度全躺平。C 面键盘也有所升级，变成全区的 RGB 键盘，并且亮度均匀饱满，可以做到漂亮的 RGB 彩虹循环。在 WASD 上也有透视设计，并且这台不只有数字键，也有全尺寸方向键，对需要大量操作的朋友来说也更加友好。最后我们来看到 Zephyrus G16。我想这台的质感是毋庸置疑的，你就算不要摆在这3台中间，去跟整个笔电市场对比，它都是非常少数把工艺细节推到这么高的效能机种。那我们先前就有说过这台的完整评测，里面有非常详细的聊到 ROG 这个 CNC 到底有多难做。光是 C 面这些密集的喇叭开孔，这个工作超级贵，更不用说它不只是好看，你实际去压键盘的金属框架，它的强度还很好，这是超级难做的。那它也是这3台当中唯一采用全金属机身的笔电。不过我们不能这么肤浅只看外观啊，在设计上我还会关注3个重点，分别是 I/O 接孔、设计取向以及最重要的重量。那首先我们来看接孔，3台当中最入门的 ASUS V16， 总共有3个 USB 3.2 Gen 1的接孔，其中2个是 USB-A， 1个是 USB-C， 就是日常刚刚好的数量，规格上拿来传硬碟、记忆卡也都 OK。那 V16 的唯一一组 USB-C， 它不只传输，它支援了最高100瓦的 PD 充电。在电源接孔上，这次开箱的3台都是采用华硕新款不分方向都可以插入的方形电源接孔，也都有 3.5mm 音讯接孔。那 V16 还给了一组 HDMI 2.1， 这组 HDMI 经过我们实测，外接最高可以达到 4K 144Hz 的输出规格，所以是 HDMI 2.1 FRL， 给得好。重量上实测是 1.99 公斤。加上150瓦的原厂电源，总共是 2.46 公斤。而在网上的 TUF Gaming A18， 在接孔上，因为是18寸的机种，所以在机身空间上更有优势。要知道，在有限的体积下，想多塞一个接孔成本，其实比接孔本身的成本还高啊。那大尺寸想塞任何规格，其实都更有余。以这台来说，华硕就直接给了5个 USB 接孔，其中2个是规格更高的 USB 3.2 Gen 2 USB-A， 搭配上一个 USB 2.0。那别小看 2.0， 如果你要外接滑鼠接收器，就插这里，可以避免干扰问题。那重点是，另外还有2个 USB-C， 其中一个 C 是达到40 Gbps 高速传输的 USB 4规格，还支援 DisplayPort 1.4， 可以做到画面输出。另外一个 C 孔是 USB 3.2 Gen 2， 但是支援了 DisplayPort 2.1 和 G-Sync 的画面输出，同时还支援了最高100瓦的 PD 充电，基本上该有的全给了。那 HDMI 2.1 接孔实测，
同样最高可以输出 4K 144Hz 的画面，还多了 RJ45 网络接孔。重量上实测是 2.67 公斤，加上240瓦的原厂电源，总共是 3.4 公斤，来到18寸的常规表现。基本上18寸的笔电，官方也就预设你带出去的频率不高，所以接孔给好给满。如果是在外租屋住宿舍的话，那18寸很多人就是当成移动桌机使用了。如果你需要外接萤幕、键盘、滑鼠，那18寸的机型就会更适合你。最后一台 ROG Zephyrus G16，这台的目标受众非常明确，主要就是面对有移动高效能需求所打造的全能笔电。如果你是设计师、剪辑、工科相关，需要效能但又需要跑来跑去的朋友，那 Zephyrus G16 就是全能形态的产品。ROG 在16寸之下，直接给了2个 USB 3.2 Gen 2的 A 孔，2个 USB-C 接孔，其中一个 C 孔是 USB 4规格，另一个是 USB 3.2 Gen 2。但是高阶的礼遇这时候就出来了，在 Zephyrus G16 上，你不用做任何选择，2个 C 孔都直接支援了 DisplayPort 2.1 的画面输出，也都支援了 PD 3.0 最高100瓦的充电。所以出门文书的话，带一颗小型的氮化镓100瓦充电器就超级够用，看你想要插哪一孔都随便你选。另外，这台配备了创作者一定好用的 SD 7.0 全尺寸 SD 读卡机，有在拍片拍照的朋友看到这个真的会感动。重量上也是这次 G16 的一大亮点。ROG 在规格塞满的同时，这台实测只有 1.81 公斤，加上240瓦的原厂电源，总共是 2.38 公斤。所以同整来看 ，ASUS V16 就是入门效能笔电的做法，该有的都有，日常文书、游戏、轻剪辑、外接，偶尔外出都没问题。TUF Gaming A18 拥有18寸的体积优势，你要什么全都有。如果你很少带出去的需求，只是需要一台需要移动的时候也能带走的笔电，那这台就是你的选择。那 Zephyrus G16 我觉得不用多说啊，只要有轻薄高效能找全能笔电的朋友，你不可能不知道这台，它就是梦幻一品的存在。那还有一个加分项，如果你买来是要工作使用的，那 G16 能文能武的高颜值，上得了大客户，下得了办公室。如果你的客户也是懂行的朋友，拿这台出来绝对没问题。好，看完外观，我第二个一定会考虑的重点就是萤幕。那这3台的萤幕切分超级清楚。ASUS V16 用的是16寸 Full HD Plus 144Hz 的 LCD 萤幕，优点是 144Hz 高更新率，以及采用更加实用的16:10萤幕比例。那我们说过了，现在真的都推荐优先选16:10了。光是打报告要分左右2个网页，16:10就是更实用。而在色域色准上 ，ASUS V16 我们实测这块萤幕只有 50.3% 的 sRGB 色域覆盖，所以基本上只适合轻创作、剪生活影片，或是外接萤幕也 OK。不过有一点倒是惊喜到我，这块萤幕的 CCT Delta E 居然只有 1.2， 那这个数字小于2就是色温很准的意思。这个色域覆盖就是符合文书以及 144Hz 拿来 gaming 够用的程度。亮度实测最高318尼特。而 TUF Gaming A18 上用的是18寸 Full HD Plus 144Hz 的 LCD 萤幕，优点同样是 144Hz 高更新率，以及更加实用的16:10萤幕比例。而在色域色准上 ，TUF Gaming A18 我们实测这块萤幕来到了 99.1% 的 sRGB 色域覆盖，所以来到 sRGB 萤幕的基本门槛。不过这块萤幕没有经过校正 ，CCT Delta E 来到7，色彩平均Delta E 2.54，所以同样是日常跟 gaming 共用的水准。其实也适合单纯外接萤幕的使用环境。不过，如果你的工作流程就是在 sRGB 之内，校正一下也是可用。亮度实测最高301尼特。那最后就是 Zephyrus G16，基本上 ROG 这台的萤幕就是直接跳了3、4、5、6阶，直接用上了放眼整个市场都还是很顶的16寸 2.5K 240Hz 达到 0.2 ms 反应速度的顶级 OLED 萤幕。那 OLED 对比传统 LCD 的差异，在肉眼上就明显可见。OLED 可以控制数百万个像素，做到真正全黑的表现，不会有 LCD 就算显示黑色，因为背光开着，实际上还是蓝灰色的问题。那经过我们实测，在 HDR 之下 ，Zephyrus G16 这块萤幕的峰值可以来到681尼特，全白画面下也能达到最高590尼特左右。基本上这块萤幕就是为了顶级创作而生。而在色域色准上 ，Zephyrus G16 这块萤幕就是顶级表现，你要什么全部都有。实测萤幕原生可以达到 99.9% 的sRGB 色域覆盖， 99.7% 的 DCI P3，
100%的 Display P3，以及98.7%的 Adobe RGB。这块屏幕从出生开始就是为了刷榜而生啊！不过这块屏幕有个小问题，就是这块屏幕的原生 CCT 超级准，实测只有 1.48， 绝对是顶级水准。不过如果你要进行色域限缩，不知道为什么 ROG 现在把色域调整跟 Game Visual 开关绑在一起。当你选择了任何一档色域，这时候的 CCT 多台就会来到 2.69， 也就是套上描述档反而产生了 CCT 偏离。不过如果看到色彩平均丢台的话 ，G16 还是很强。在 sRGB 之下，色彩平均丢台 1.14， 色准非常顶。那不止 sRGB 顶 ，DCI P3 更顶，来到 1.11，Display P3 1.31， 全部都是顶级色准表现。不过最大雕台就受到 CCT 影响，都落在3左右，这点稍微可惜。除此之外，经过我们实测，这块 OLED 萤幕可以成功在 Netflix 点灯 Dolby Vision 杜比世界 HDR 串流，以及 Dolby Atmos 杜比全景声2个顶级串流规格都点灯。总之，只要你的工作跟萤幕、色域覆盖、色准、创作、建图，或是单纯你很爱追剧、很在意色彩表现，那 Zephyrus G16 的这块萤幕就是目前市场上最顶的萤幕选择之一。硬要说的话，也没什么对手。我很想说，其实光是买这块萤幕，这个价差就值得了。但毕竟是选购嘛，还是建议大家依照能力理性选择。而在声纹安全辨识上 ，Zephyrus G16 和 TUF Gaming A18 都支援了 Windows Hello 脸部辨识解锁，而 ASUS V16 则是传统密码。最后，我们也看到 C 面，这集我就不琢磨在 RGB 手感，这些就是依照喜好，大家去现场玩最准。但这3台都有的优点是，华硕居然给了超大触控板，大就是好用。接着，我们就直接进入到真正的重点——效能测试。那因为这期节目会是希望新手也能看懂的定位，所以内部的 ID 散热我就不花篇幅展开来讲，用后续的实测表现来看就好。但有兴趣的朋友，你都来看邦尼的节目了，绝对不会让你失望。所以我们也把3台都拆开，稍微带大家来看一下规格。ASUS V16 搭载的是 Intel Core Ultra 5 210H 入门处理器，搭配上 RTX 5060的笔电独显 ，DDR5 16GB 的 RAM 以及512GB 的 SSD 储存空间。优点是，华硕这台用的是2个 SODIMM 插槽，所以如果你要自己替换容量更大的记忆体也没问题。下一台 TUF Gaming A18 搭载的是好一点，但同样是 AMD 偏中阶入门的效能之选 ，AMD Ryzen 7 260处理器，搭配上 RTX 5060的笔电独显 ，DDR5 16GB 的 RAM 以及1TB 的 SSD 储存空间。这台也有2个 SODIMM 记忆体插槽可以自行替换，也有2个 SSD 插槽可以自行扩充容量。最后一台 ROG Zephyrus G16 搭载的是 AMD 新世代效能系列的 AMD Ryzen AI7 350处理器，搭配上5060的笔电独显，另外也有5070可选。Intel 版本则是最高有到5090。记忆体上采用 Onboard 设计，有 LPDDR5X 7500，总共32GB 的 RAM， 以及1TB 的 SSD 储存空间。那这台走的是轻薄高效能的定位嘛，所以整个内部超级工整，完全塞满，自然记忆体没办法自己替换。不过 ROG 也尽力塞了2个 SSD 插槽，你可以自行扩充容量。不过我相信大家最好奇的问题就是，3台都是 RTX 5060，那效能上有差异吗？当然是有的。那最快可以判别每一台表现的关键指标，其实我们可以看 GPU 的瓦数设定。那通常越高的显卡瓦数，也就代表着品牌对这台笔电的散热有堆料、有信心，效能设定也会放得更开。虽然无法避免有些品牌可能还是存在虚标问题，但这已经是相对可参考的数据了。那要注意的是，每年每张新显卡的瓦数上限是不一样的。例如以 RTX 5090来说，Dynamic Boost 之后的瓦数上限可以到175瓦，而今年我们开箱的5060上限则是115瓦。除此之外，也不是每台笔电每个品牌都会直接在官网上标示瓦数资讯。例如 ASUS V16 就只有提到整台的 TDP， 也就是 CPU 加 GPU 总共是80瓦。那 TUF Gaming A18 身为18寸的效能机种，官方就直接标出 Dynamic Boost 可达满血115瓦。那 Zephyrus G16 因为轻薄定位，就是在 1.8 公斤左右撑到了105瓦的显卡解热能力。话说，虽然可以看官方标示的瓦数，大概抓一下效能弱点，但其实还是看实测最准。例如你直接打型号，比如说 Zephyrus G16 加邦尼，实测马上都出来了。我们这边也直接跑 3D Mark Times By。3D Mark Times By 其实有分成纯显卡瓦数以及加入综合评分的总分。那我们主要来看纯显卡的得分。
可以看到 ASUS V16 拿下9303分，满血的 TUF Gaming A18 拿下11995分 ，Zephyrus G16 则拿下11679分。所以说，虽然都是 RTX 5060，但实测上因为瓦数和散热设计还是明显有差的。ASUS V16 大概是满血版的7/7，将近8成的效能。那这边也能看出 Zephyrus G16 的价值 ，ROG 在 1.81公斤的机身中就做到了18寸2.66公斤同样的效能输出，这个重量和效能还是很香的。另外，眼尖的朋友应该有发现，虽然 TUF 的瓦数高了10瓦，但 GPU 得分其实只差了 2.7%。那原因也很简单，因为每张显卡都是有甜蜜点的，越接近甜蜜点，你继续给瓦数的收益就会越少。所以如何在瓦数和机身重量之间仔细衡量，也是更贵机种的价值之一。接着，这3台笔电也都分别搭载了3颗不同的 CPU， 我这边也全部都测了，提供 Cinebench R3 的对比，让大家参考差距。那对一般人来说，看数字可能没这么有感觉，那我们就直接来跑跑游戏测试。我这边选了3款主流游戏，一起来测看看有多大的差别。首先是效能测试软体 Cyberpunk 2077，我们测 Full HD 高画质高光追，然后开启 DLSS 效能档位。在这个设定下 ，ASUS V16 拿下的是平均 47.13帧，而 TUF 和 ROG 这边就是拿下超级接近的平均62帧，跟 ASUS V16 拉开了接近32%的差异。不过 ASUS V16 就是入门价位带的表现，如果追求流畅游玩，其实可以再把 DLSS 的画格生成打开来就众生平等了，日常依旧可玩。接着来看最近热门的《魔物猎人荒野》，同样测 Full HD 高画质高光追 DLSS 效能档位 ，ASUS V16 拿下了平均 46.7帧，而 TUF 这边就是平均59帧。那魔物猎人会对 CPU 再更敏感一点，所以 ROG 这边就略有优势，拿下了更高的平均61帧。最后来玩玩黑悟空，同样测 Full HD 高画质高光追 DLSS 效能，但因为黑悟空 loading 实在很高，我们多开画格生成。ASUS V16 这边拿下平均77帧， ROG G16 拿下平均91帧 ，TUF 这轮跑得比较好，来到平均99帧。最后，如果你是要买来创作的朋友，我们也帮大家实测一下基础 4K 剪辑需求测试。采用的是总长10分钟的 4K 原片，经过调色和混音，一样是用 NVIDIA Studio 版本的驱动输出 4K。一般 YouTube 4K 剪辑可以参考这个结果。在这个纯 4K PR 的专案里面 ，ASUS V16 花了205秒完成输出 ，TUF 则花了210秒，而最快的是 Zephyrus G16。那这边也能看到2个我们讲过无数次的选购方向。第一，显卡会大幅决定创作软体的输出表现，所以你看3台虽然处理器、记忆体、SSD 都有差，但结果都在同一个集聚内。第二，创作软体主要跟 CUDA 规格和 VRAM 有关，对瓦数差异非常不敏感。这也是为什么创作机种通常瓦数不高，但表现却不会比满血的慢。Intel 在创作软体上的确还是有 I+N 的加成 ，ASUS V16 就在这局达成反超。好，那效能测试我们就先到这边。最后聊聊效能以外的差异。第一，高阶机种像是 TUF 和 ROG 这2台都有支援 Max 独显之联，可以在 Armoury Crate 选择独立显卡模式就可以启用，在 FPS 射击类游戏中可以大幅降低延迟，得到更好的帧数表现。但如果是要带出门使用，就建议关闭独显之联，然后在 Armoury Crate 选择 GPU 省电模式，可以有效提升续航。第二，储存空间部分 ，ROG 和 TUF 采用的是更好的 1TB PCIe 4.0 SSD，3台的实测循序读写速度我放画面上，差异可见。第三，邦尼团队也实测这3台风扇在极速模式下全速运转的噪音，让大家参考。第四 ，ROG 跟 TUF 都有专属的 Armoury Crate 控制中心，有更多的客制化功能。而 ASUS V16 这边则是采用买 ASUS 的基础设定，如果很在意软体差异性的朋友，这点记得留意。最后，在续航力部分，3台分别采用63、90和90瓦时的电池。不过续航力虽然跟电池容量有关，在规格不同之下，效能更好，那需要的电力支援通常也会更高，所以还是实测最准。以这3台来说，在 PC Mark 10现代办公的续航力测试中 ，ASUS V16 电池虽然最小，但最终拿下9小时的续航。TUF 最长拿下11小时12分，而 ROG 则拿下8小时11分。充电部分，邦尼实际使用3台原厂分别随附的150瓦、240瓦和240瓦充电器，充电时间我就不念了，请看画面标示。
最后，在外放喇叭上帮你提供一组全面对比，让大家参考。节目的最后，我也帮大家统整。首先是 ASUS V16， 这台的定位非常明确，就是入门效能笔电，主要就像3万上下，原本只能买文书机，但又想要独显，偶尔可以玩玩游戏、剪片的朋友，有个重量相对合理、价格也偏向亲民的选择。其实目标就是要取代早期那些比内显还弱的独显笔电。再怎么样，它可是一张 RTX 5060。那如果以 ASUS V16 为基础的话，升级到 TUF 这边，主要会有2个优势。第一，你花钱买到的效能硬体，在 TUF 的32堆料下，能够做到更好的效能释放。第二，因为机身没有体积限制，接孔要什么有什么，但同时机身重量、体积肯定就会来得更庞大。而 Zephyrus G16 就是水平的另一端，你除了可以近乎完整释放效能之外，重点你是在 1.81公斤的轻薄体积下就做到了效能释放。外观上不只是质感，重点是完全带得走，轻薄高效能就是它的最大价值。除此之外，你还能买到更好的 ROG 控制软体、更均匀的 RGB 背光键盘、更好的键盘打感、创作者绝对使用的 SD 读卡机。重点是 Zephyrus G16 还有一块市场上没什么对手的顶级 OLED 屏幕。所以看到这里，笔电的最大定律在2025依旧存在，用空间换效能。你愿意承担重量和体积，自然就可以在更亲民的价格中获得效能和规格。那如果你要轻薄，要么牺牲效能，要么就是用金钱来投资舒服的工具。好了，本期节目就先到这里。这集我们也在有限的时间内尽可能带来最多实测，希望大家还看得开心。如果还有任何问题或是保险团队没有测到的，欢迎底下留言一起讨论。最后，节目制作不易，还请大家多多支持了，也欢迎透过加入频道会员或是 YouTube 的超级感谢按钮赞助我们，分成更多有参考价值的实测节目。我是驴子，那我们就下次再见啦！如果喜欢本期的节目，不要忘记订阅邦尼，并且打开小铃铛，及时收到我们最新的评测通知。当然，你也可以在 Facebook 邦尼 AI 小助理、Instagram 以及 Line@ 找到我们。如果还有其他问题，别忘了底下留言。那我们就下期影片再见喽！